花莲秀峰乡不但气候宜人，而且水质纯净，空气清新，也是亲子游的好去处。我跟呱呱搭乘火车一路向东，第一站要前往丰田村，感受移民村的多元文法，还有浓浓的客家风情。请问这个一楼要怎么走？好，你对了，回头先中山路七七巷人去，你会看到一只碧莲寺的派了下高头的金属上路的看到烟楼嘞。原来这样。好，我走在土里，去了解当地的文化。好，你安尼先行出来。啊，走。你遐跳过的日本的个移民村啊，啊，宝贝，你有当作土人信族苗栗的客家人，在内当作了客家的文化。嗯，哦，所以我们要去了解客家文化哦，弟弟。随着站长说的路线，我们抵达了丰田文史馆。他说，来到这里可以帮助我们了解动体改文法。了解动作东西哈，专门行那边牛犁撒去的，农民家做的。你像像你啊树啊，哦，啊你啊客家花布，那你啊做的了解动体改文法。日式风格的木屋建筑内展示了许多当年的老照片，不但可以感受当年的人文余韵，还可以发现花莲的客家特色。来这里边走边逛，还有一种酸酸甜甜的饮品可以消消暑气。老板，我想要点饮料。你要点什么？我要点柠檬醋。好啊，做得自家做好吗？好啊，自己做。好，谢谢。做柠檬醋很简单，只要把材料准备好，轻松几个步骤就可以完成属于自己的柠檬醋。只要等上一个月，我们自制的美味饮品就可以开封了。我跟呱呱非常期待。嗯，妈妈，按口令好好喝哦。对呀，按口令哦。嗯，好凉啊。酸酸甜甜，对不对？你记得我们有做柠檬醋吗？我记得啊，我们还有去丰田车站。我觉得花莲很棒耶，因为可以了解动体改文法。